我能吃吗，弟弟？我这能吃吗，弟弟？啊？不吃了，不吃了，弟弟，不吃了。管他干嘛说你了，你吃你的。吃。行吗，弟弟？吃。你礼貌吗？嗯？你礼貌吗？有大的，你吃个大的不行吗？你吃那个小的干嘛吃？弟弟说了，有好吃的，只能他吃。我姐，你吃一个吧你。弟弟行吗？吃啊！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小伙子吃什么鸡腿了你？什么是你的？拿这个。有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维护我没调好。实在不好意思，弟弟，你要觉得哪里做的不对，你骂我，你骂我。因为旧空调治水，怕你不舒服，专门给你换了卡萨帝蓝光平阴式空调。它出风时正面是无风口的，但是又能感受到有舒适的风感，170度超广角送风，送风区域特别广，很快就能让整个客厅暖和起来。颜值超高，纯平一体化立面设计，摆在客厅不突兀，简约感直接拉满。256种颜色，灯会随着模式变化。而且它还有除甲醛模块，能让家里的空气质量蹭蹭的往上涨。哪里不满意，你说，你骂我也行。你该骂你姐姐。